大家好，我是卓然，今天我们一起走进子恒和艾瑞卡的故事。子恒环球带回了一个黑人女孩，叫艾瑞卡。艾瑞卡来到中国以后，得到了子恒爸爸的反对，艾瑞卡独自一个人坐飞机回家了。自从艾瑞卡走了以后，子恒就没有再更新视频。这一次子恒做通了艾瑞卡的工作，艾瑞卡又坐飞机返回中国，直接到了杭州。到杭州以后，子恒给他安排在宾馆住宿，然后跟着子恒一起直播卖货，在杭州玩了几线。现在子恒说我们回家吧，艾瑞卡很开心的跟着子恒坐飞机来到了天津。一下飞机，艾瑞卡说这也太冷了，出租车的空调还不关，赶快把空调关上。子恒说这不是出租车的空调开的，是天气冷了，天津现在已经到了冬天，是空气冷。艾瑞卡跟着子恒来到了饭店，坐在那里吃饭，一个劲的在说冷，因为艾瑞卡是非洲的姑娘，她没有经历过这么冷的天气，她也不明白为什么会这么冷。子恒总是逗她，她也整不明白子恒说的是真是假，但是让她感受到了天气真的冷了，好冷好冷。这么一个女孩独自一个人跟着子恒来到中国，还遭到了家人的反对，那么这个女孩最终的命运是什么呢？跟她的关系是什么？我们在谁也说不清楚，子恒也没说清楚，但是从表面现象来看，子恒是带着这个女孩做自媒体直播卖货赚钱，做自媒体也是做视频赚钱，那么最终的结果是什么呢？子恒的爸爸为什么要反对呢？如果单纯的工作关系，子恒的爸爸没有权利反对，也不应该是那个态度对待子恒的合伙人，所以子恒的视频还得继续看，看到最后才知道子恒和艾瑞卡关系，艾瑞卡给子恒带来的效益，大家有目共睹。每次艾瑞卡来的时候，子恒也会给艾瑞卡卡里打钱，艾瑞卡非常的开心，也很高兴和子恒在一起。那么他自己知不知道他和子恒的关系呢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